各位观众朋友好，我是阿伟。今天今天也不是开箱。那今天我手边没有任何东西，没有东西可以来做比较，所以就只能空手这样。那今天要科普的一样东西，虽然可能是我频道的观众不会有兴趣，但是我还是要想讲的一个东西。那大家都知道假面骑士这个东西，这个特色，大家应该都非常知道。那他现在呢，也已经迎来了第50周年。那50周年呢，我其实没有什么感觉，对我真的没有什么感觉。毕竟，因为假面骑士没有在我的童年逗留太久，它是现在正式进入我的范围内，就是我现在才开始正式的在看假面骑士。那我今天要科普的东西呢，当然我应该要先从起源开始，什么一季狗，不然就是从平成的第一个骑士酷嘎开始。可是我想讲的是平成的第10个骑士，就是第10纪念作 Decade。为什么我想讲这个因为 Decade 这个骑士很特别，特别在哪里？假面骑士 Decade 它是平成第10部的作品，那它呢可以变身成历代所有的假面骑士，就是用卡片。那我同学也知道我同学其实也知道我喜欢假面骑士，但他不知道我喜欢 Decade， 他也不太清楚 Decade 是谁。知道 Decade 的人，就是我们这边这群知道 Decade 的人，除了真名外，没有人认识。那我们就来科普一下 Decade 是谁。Decade 的变身者门史士，他一开始就是个失忆的少年。那他其实并不知道自己是修卡的首领。那他就是在这一天。命运的一天，一个平凡的日子，突然过到一半的时候，自己的世界面临了毁灭的危机，是那个历历代代的那个怪人，其实世界的怪人都来攻击 Decade 的世界。然后此时呢，那个红渡海，不是红渡海啊，那个我忘记那个名字，反正红渡对，就 Decade 上一代的骑士 Kiva 的主角。就对那个Decade 说，你的世界现在濒临了危机，那你要拯救这个世界的话，你就必须破坏掉剩下的平成骑士世界，那总共是9个平成骑士世界，因为不包括自己的世界嘛，因为要拯救自己的世界。那其实我必须说，红都这个时候其实是骗他的，因为他不想要让他知道自己是大修卡的首领。大修卡那他的目的其实原本的目的是，他要破坏原本骑士的世界，把所有骑士的世界的骑士都破坏掉，然后拿到所有骑士的卡片，成为世界的统治者。这样，就是沿用了假面骑士初代的剧情，还有沿用了假面骑士初代的那个反派。因为假面骑士初代第一代呢，他们打的都是修卡，所以他们现在就重新的第十部作品就 replay 到那个大修卡的首领竟然是主角本身，这非常令人惊艳吧。所以我是觉得好哦。当时我看的时候也是，我其实看不懂，因为我毕竟那个时候不知道大修卡是什么，我后来才知道的。然后 Decade 就开始了旅行，然后开始开始去拿到这些到假的骑士，就不是假骑士，是另一个世界的骑士的卡片。那他拿到的方法不是用破坏的方式，就是不是把对方干掉，然后拿到他的卡片，不是夺取他的力量，不是像吉欧一样，他拿到的方式就是获得对方的认同之后，就是获得对方认同，然后自动生成卡片这样。所以这个世界的破坏者其实前期的时候，就刚开始的时候，其实我也是觉得。它就是一个很正常的一个单元剧，就是很正常假面骑士单元剧，就是那种有事件发生，然后英雄过去处理一样。然后不一样的是，这次是跟着历代的那个骑士去，但是有一个很不一样的点是，因为我说过是另一个平行世界，不是真的平行世界，所以呢，这里面的所有的骑士，通通不是本人，通通不是由原本的人去演的，所以我就觉得很对。蛮可惜的，因为毕竟是十周年纪念作嘛。为什么你不请原本的演员出来演呢？还好吉欧有回归，但是Kiva 竟然主角没回归，好吧，也没办法说什么啦。那 Decade 有回归的演员呢？可惜，只能用可惜2个字。有回归的演员就是假面骑士 Kiva 的主角
红度跟假面骑士 Blade 的主角，其他人一律没有回归。对，所以我觉得很可惜。那这个就是假面骑士 Decade 的大纲，剧情大纲。那接下来我来说这个角色他的这个怎么讲？他的腰带 Decade Driver。那 Decade Driver 呢，就是利用了所有就是用大雄卡研发的东西。那它是跟 The Endo Driver 是同个时期的东西。那 The Endo Driver 呢，我会等这部影片发布过去之后有点回响，我就会拍 The Endo 的那个故事。那 The Endo 我现在这边草草带过一下。The Endo 的变身者是海龙大树，然后他是假面骑士 Decade 的副骑。那他是蛮后面他甚至有点后面的一段时间才登场。一开始就是个对，一开始副骑一开始都会看主角不太顺眼是很正常的，就是他刚开始看主角也是不太顺眼，然后也是一开始就是打主角这样。对，这个一开始那个副骑会像反派也是很正常的啦，但是没差。我们回到原点。那 The Endo 的枪 ，The Endo 的变声器对 The Endo 的变声器枪，那他的能力是什么？我们下一集再介绍。待会我先准备影片，我们下一集介绍。那我们继续回到 Decade 身上 ，Decade Driver 要怎么变身呢？首先你必须有个 Rider Book 跟那个 Decade Driver， 但是有 Decade Driver 就会生成 Rider Book， 就是将 Decade Driver， 等一下，用在自己腰间，然后把它打开，因为它那个旁边是有一个这个，然后这样可以打开嘛，然后这样子，卡片呢一定要呈现这样的一个状态，然后把卡片转为正面。然后再把它放进图卡器里面，然后再这样子就能变身了。那我们来听一下实际音效，希望听得到。所以我开到最大声。変身。那 Decade 变身就是要尽量的怎么讲，随意、从容，就是要有这种感觉。因为 Decade 他就是个非常强大的一个战士，但是他是后来才会变得这么的对，这么的自我膨胀，没有不是自我膨胀，变得这么从容，所以他一开始的变身就很低调，就是这样子，然后这样啊，他没有，他是很后面才开始这样子，他很后面才开始就是打人的时候就是变身的时候就开始挑衅别人了，他就是大概很后面吧，很后面才这样子的。那就是 Decade 的变身。那 Decade 变身成的所有骑士，我会一一介绍。我会从我这个 Decade 完，下一个会是 Dendo 嘛，然后接下来是 Kuga、Akito、Ryuki、Fight、Blade、Hibiki、Kabuto、Daniel、Kiva， 然后接下来是 W、Oz、Forze、Wizard、Guy、Drive、Ghost、Exedo、Build、GO。那 Zero One 跟 Saber 我没看，所以我不会介绍 Saber。我就介绍 Link 的 Zero One。那如果因观众要求，如果大家都想要看 Saber 的话，我会努力去追的。Ghost 我顶多是介绍他的故事，因为 Ghost 我也没看，大概就是这样。那就这一部 Decade 的科普影片就到这里。那等我模型到货，就是 Feeder Center 的模型到货之后，就顺便跟大家讲它的外观长怎样吧。那我们就下一部影片见，下一部 The End 影片见，拜拜。